夏天的时候穿一个黑色裤子，它不是不行，只是你会感觉哎，我整个人没有那种很清爽跳起来的感觉。但如果我在这个基础上多换一条白色裤子，你有没有发现你整个人就是属于那种很轻盈，不管你现在是30岁还是40岁，你看起来依旧是属于那种很年轻的状态。我其实对选白色裤子第一个比较在意的一点就是不透黑，很多白色裤子就看起来是白色的，但是我即便把手伸进去水都会透出来。看哦，这条裤子就是我身上穿的这一条，我拿这种黑色的马克笔从口袋这个地方放下去，你看它是基本不会透出来的，但是它的面料是弹力非常大的，你可以听到它好像是那种弹力布的声音，蹲下去站起来不会有那种紧绷感。然后你看哦，我衣柜里其实就会有非常多的颜色，深的浅的亮的其实都可以跟白色裤子搭一块。我们春天不是很经常会有这种比较粉嫩的马卡龙色吗？我如果下半身搭一个黑色，你有没有发现就是它俩衬不出来，那如果换成一个白色，你这一套整个人就是可以跳起来的感觉。有时候就是要么就是单穿我们的衬衫，要么就直接再叠一个我们的这种风衣，那种感觉就很有气质，但是你整个人又会是属于一个比较年轻的状态。然后比如说像我们日常可能会有一些通勤的需求的话，那我们就很经常会习惯性的穿黑色的西装，那么这个情况下你就换一个白色，你这一套就是清爽的很有质感。